老天是把你这条贱命留给我收了，未知，你快走！娘帮你挡着，娘娘，不自量力。 娘，害人害己，未知，你真是个不祥之人。我从没有想过害人。 你一直在逼我，害我的朋友，我的家人，所有人都该死。 莫非三界大灾将至？娘，娘，娘,娘，你别害怕，先回房间去吧。 我来晚了，我南，搞砸了，全都被我搞砸了，是我害死了娘，我怎么直到现在才明白，娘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我，我是个不祥之人。 就应该听娘的，我就不应该去什么白鹿书院修什么仙法。我若是老老实实的嫁人，娘就不会死，那些无辜的人也不会死。姐姐，你没有错，错的是他们。 你告诉我应该怎么办？我现在灵力都失控了，我连仇都报不了。姐姐，你先别着急，我来替你看看。我到底怎么了？